这台宇宙超级豪华无敌面包车。Oh my god！ 全国基本没有一家 4S 店提供试乘试驾服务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为什么他敢让你试驾吗？兄弟们，你们往这儿看，你看一下这个车的这张门，整个这一扇门是没有隔音的。你不要以为这个是隔音，这是一层塑料布，这是塑料纸，这是防尘用的，并且后面的2扇门也是没有任何隔音棉花在里面的。我给你看一下那边一台跟这个车类似价位的车子，人家门里面的隔音棉是什么样的。并且车辆噪音来源最大的底盘也是没有隔音棉的，不过能稍微好点，给你塞了2块塑料泡沫，这是纯的塑料泡沫呀。那你们自己看，这是不是塑料泡沫？啊，这是不是塑料泡沫？就指望这隔音嘞，所以这个车开起来是什么感觉，你知道吗？满车的都是风的声音，那不是那种微风徐徐的那种感觉，那是龙卷风。那有的车主可以受得了，就硬忍；有的人就受不了呀。那风声听久了，人会变疯的，你知道吗？就像这个车主花了这么多钱啊，现在又要把全车拆得稀碎，花更多的钱去做一套全车隔音。他来的时候我还问他，我说兄弟你怎么了？他含着泪握着我的手给我唱了一首歌，你敢相信吗？看我的口型，他给我怎么唱的我记得很清楚。车子开不太快，就像龙卷风，不能承受，我已无处可逃。我不要再想，我不要再想，我不要再想你。